可爱的布布又来了，今天爸爸修杰楷在自己的粉丝专页晒与小可爱布布的合照，调皮的写下，好久没有跟布大小姐拍照，怎么感觉长大了，才短短4小时就吸引近7万人按赞。照片中布布超专业的，还知道要看着镜头，网友大赞羡慕 ING 了，摘不下来的永久型放大片，好可爱的布布，跟妈妈拍像妈妈，跟爸爸拍像爸爸，布布真的长得太完美了，让他瞬间成为网红。小布布遗传了妈妈贾静雯的水汪汪大眼，爸爸的立体五官，真的是萌翻网友了。还有人贴心提醒修修爸，你现在岂要担心了，布布真的太漂亮了，电人的双眼，心都融化了。天哪，这老爸以后惨了，微笑好可爱呀、啊！看来你们俩都可以转战当星爸星妈喽。